花5分钟来勾小狐狸手指保护套吧，太可爱了！起6个辫子针，到2钩织5个短针，勾好另一个辫子针，继续勾5个短针，一直重复勾5个短针，另一个辫子针翻转，勾到自己需要的长度。勾好断线，换线随意位置入针，钩织短针。4个角位置勾2个短针，4周都钩织短针。角的位置勾2个短针，勾好引拔，断线。耳朵在同一针里勾1个中长针，1个长针，另2个辫子针勾1个狗牙针，勾1个长针，1个中长针，下一针引拔，另一个耳朵勾法一样。两边都缝合上嘴巴和眼睛。打点腮红两边对折粘好，完成了。